王羲之《兰亭集序》中的第21行，这个布字呢，也还好哈，这没有连贯的东味道不是很重。行笔这边有一个装饰性，然后勾一点点出来，这下笔有点变化，有点这样。先按下去再往右过来，痛字，痛字也是本来它是写另外一个字，后来把它加大，这样压上去哈。那我们直接写外面这个就好，这个痛字，然后逆笔上去加压加重勾上去，这边这个加压也是勾到这边，重新这一笔很重，因为它的有一个作用是要把原来的压下去，然后这里是原来的字就不要去写了，它是写到这边，然后直画下来，然后带上去，勾很重，带到最上面，然后向左。勾出来，这样，痛，摘，摘字注意这个笔法顺序这里比较圆润，然后轻，向左撇，带笔，上去重，然后变很轻，勾起来，侧锋压下来。加压勾起来一点，勾过去，这样子过来。美字逆笔上去这有点往右下，折笔勾，然后一点断掉，第二点，然后勾上来，再写最后一个横画，这样子。它填墨把它填的不同颜色那表示跟王羲之有重新蘸墨写这一撇，这样子。懒字的倾斜度很大所以我们把这个味道也把它写出来。逆笔上去，加压，勾，尖的，然后这个有破的不要，就连续写。那连续动作一定要把它表现出来，折一下，过来，压。这样子，过来这两点，这个弧度，还有角度，尽量照原来的。席字，这边下笔轻，然后加压之后有点倒回来。轻重轻，从下面，然后这边入笔轻，加压，然后再从里面过来写这个左边的直画，然后再带回来，这样子。席字，再来人。这边加压，然后有一点膨胀的感觉，性感，有一些装饰作用在里面。从左边勾起来，然后再压一下，勾上去，重新来，然后这样子再压一下，勾起来，这样中间才有一种饱满的感觉。起来两点，
比较重，到左边刺进去的感觉。加压，从这里注意看，这边加压比较绕着转，所以那饱满的感觉才会出来。这边性感，这个也是从左边装饰也要做一下，这笔头的装饰。再来这里连续动作，加压起来，轻重起来，然后绕一圈过来，很轻勾起来，加重勾起来，这样子。好，起来再一点勾起来，好，弧度要做出来，重撇。刚这边是要写长一点，我写的不够长，那算了，这一点这样子，这应该要写长一点。脂油，过来侧风，然后再侧一次，挤一下，饱满一点，往右拉，好，过来油字，加压，这入笔的动作。很明显的这一定是从这上面，因为最后有个带笔的动作，这样子勾上来，这种动作。